上次我跟你们讲那个软体哦，我有跟你们讲过吗？那个可以打字进去那个软体，那个软体哦，你们可以用看看，那个还蛮不错的。昨天我教日文系学生使用的时候，他们那个接下来可能，我是觉得接下来可能这往后这几个礼拜，那个学校方面一定会宣布那个，越来越多。那个不是，另外宣布那个线上上课，因为人越来越多嘛，感染越来越多，一定会那个，这边搞不好都会限制。那个像高中已经宣布了，那个老师在八号下礼拜。都想要。没有啊，他五月八号就规定所有老师要打过三剂才能进学校。但是因为学生还没打。是啊，没有的，学生那个高中生都已经打两剂了，现在只有小学生跟那个没有打而已嘛。跟小学生扩到家去。小学生跟那个比较麻烦的幼稚园的。那其他的我是觉得都还好，那这最主要就是怎么样去运用这个。你们看这个哦，这个就是上次我跟你们讲这个有跟你们讲过吧？有，这个有吗？你用这个哦，我昨天去玩才知道哦，昨天叫学生玩，我们哦还是不太会玩的。你看哦，他这样，我随便输入一个句子，比如说我把课本的句子输进去哦，比如说，わらわなくてもいいです。好，这样随便哦，你看哦，他这样弄出来以后。然后你进去这一个执行嘛，执行完以后，它是不是就会出现这个像这样朗读的句子出来啊？对不对？那之前我跟你们讲，因为我没有摸，所以不知道。像这样，我任何句子我不会念的时候，我就打进去以后，下面这个地方有一个那个什么。做成，按下去，再生，按下去，他就会念给你听。笑わなくてもいいですか？再按一次。笑わなくてもいいですか？虽然它是电子音，但是基本上它的音调是不会错的。这就是我讲，当我哪一句不会念，我要自己练习，我就这样。所以。最基本的，他的发音是不会有问题的，知道吗？然后这个，我不知道这怎么弄。买的，关掉了。哎呦，什么问题？哎，直接在里面。像这个，也是因为那些大学生。我跟他们介绍，然后他们自己摸一摸，他们就知道。然后老师，我还跟他们讲说，哎，这唯一的缺点就是没有办法念给你听。然后他们弄一弄，摸一摸，就马上就跟我讲，老师可以啊，为什么不可以？我才吓一跳。没有，那个就是，这就是我讲的，我们这个世代的对于这些东西的敏感度已经不够了。
那已经没有办法跟他们做比较，那个差异就在这边。可以哦，哎，我这个之前有跟你们讲过那个什么 ，T 型跟 T 卡拉 T 路 T 打那个，举那个小说的例子给你们看，有没有？那个一串葡萄那个有没有？一串葡萄有讲。不是，我说这个有跟你们讲过这个吗？这个，哪里？黑路黑打那个啦，这很久以前讲过，没关系，再讲。不是，那个是剧情不一样，这个是这一短篇文章里面把这些剧情全部用进去。你再讲一次啊！反正我每天一直在重复啊，因为你讲了，我还是忘了。什么忘了？那个还有一个哦，我那天本来要跟你讲忘了。像你们要养成一个习惯，台湾的学生比较容易怎么样？在日文的小说或是课本里面学到的很多句子，都把它当作是句型，或是惯用的用法来记，这样不好，真的不好，不要。你最好要练习到我平常教你的那种方式。也就是说，我把每个字我都会拆解，我能够判断它是什么词性，它为什么这样加，它为什么可以那样加，它为什么不能这样加？你们要去学会这个判断能力比较重要。没有所谓的惯用句的，除非它是成语，中文这样，日文也是这样。不要相信什么句型是固定的，没有，语言不是这样的，语言一定是活蹦乱跳，我要怎么样破坏它的架构都有可能。所以你在学习的过程里面要知道的是我怎么样去掌握住它的结构，而不是去背它的 pattern， 那个固定的 pattern 是很危险的。因为我们一旦记住那个固定的格式的时候，你就会认为它是只能这样用，我们的学习的概念会这样，就会认定这样的句子只能这样用，这样是很危险的。好，我举个例子给你们看。我们讲的受受动词，你看私は友達に花をあげる。如果我们把这个当句型来看待的时候，我的排序永远都是花你哦，对不对？我们一定会这样讲，我给朋友花嘛。同样的道理，我问各位，私は花を友達にあげる，可不可以？当然可以，知道吗？我把花给朋友，我一样都可以这样用，所以。当你把它看作一个固定的句型的时候，你绝对不会这样写，知道吗？我再举一个例子，这是一样的意思的，一
意思一样嘛，完全一样嘛。所以这个就是我讲的概念嘛，一个词一个助词，移动而已嘛。一个词一个助词，移动嘛，是不是？你说我把这个花拿到最上面可不可以？可以啊。花を友達に私はあげる，也可以啊，知道吗？是完全不会有问题的。你看，友達が，我的朋友怎么样？最近，最近。对不对？给我，给你开的。我朋友最近把台币换成日币，换很多，对不对？这是电嘛，这是电嘛，一样的道理。给你。电我开了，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意思都一样嘛。换成日币嘛，拿着台币嘛。我所以要记住的是，波是直接对象嘛，你是间接对象嘛，你就不会乱了，知道吗？所以我宁可你们去记住每一个助词的用法，而不是去背固定的句型。没有所谓的固定句型的，我比较主张自由思考的，用什么方法来说明、来说明、说服自己、说服别人，那个才是真正要学的。如果套用句型来讲，会沦为一个现象，就是什么？到最后我们一直在背，要背很多东西。所以就会变得很麻烦，这个就是我讲的，怎么样去改变，我怎么样去掌握住这一种最基本的逻辑。我只要掌握住这基本逻辑，其他我都不担心，就这么简单，知道吗？所以大陆的学生很喜欢句型，超级喜欢。所以他们的思考逻辑没有办法跟台湾的学生比，台湾的学生比较花心，就是会随便思考，他不会被局限住，那样的话你会学得更广更大，而且具备解读的能力会越强。我比较赞成是这样，不要去认为那是一种句型模式生活，那比较不好。我讲实在话，这样了解哦。那个，像我在教线上课，也很多学生都会有这种倾向。没有办法，那个很难改，我只能慢慢调整学生的学习模式。因为刚开始看的时候，就你也看那个句型啊，之前我也看不太懂，然后我就去看那本那个什么日文文型字典，对，它就有这个句型，对，就这样子写，所以。印象中就我就会套用那个他的句型的方法去看，可是老师现在教这个是可以移动，就比较活一点。因为你要记住，因为你们现在读的还不够多，等你读的跟我一样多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各种句型都有。当你各种句型就会出现在你的面前，去查阅那个句型字典的时候。找不到，那时候怎么办？你就会没有依赖，没有依赖的时候，你就会恐慌，就是我为什么这个没有？以前老师也没教过，怎么办？这时候很简单哦，所有的文法，其实到最后，句型那种书再怎么样编，我可以告诉你，绝对有极限。你看那个句型，那已经够大本了，那个1000多页，但是里面的句型有多少？我可以告诉你，几百个，是不是？你只有几百个句型，你要涵盖全部的语言，怎么可能？那是永远做不到的。所以我们要有那一种认知，就是说我必须摆脱这些约束。最简单最快的方法，买一本好字典，
查字典，因为字典是所有字几乎全部都有，我跟着字典跑绝对不会错，知道吗？真正重要是字典，而不是那个文法书什么的。那为什么要这样读？你在解读的过程里面，你会看到我们以前所没有学过的各种排列组合，而那种排列组合是很多你不敢想象，你没有办法想象到。那如果他有把它写在句型书里面，当然你可以套用，没有关系。但是不要把它当作是一定这样。如果台湾的学生跟中国的学生都一样，我们一旦看到那个句型的书、文法书里面有，就会认定这个是固定的，一定可以这样用。当然一定可以这样用，问题你就会卡住了。我倒是比较喜欢像那个昨天那个马坚那个班长，马坚那个班长不是读一篇文章，他把那个都全部挑出来，他不会就问，他不管，他就从老师全部麻烦你全部，他私赖我嘛，那老师请你把这些全部帮我解说一遍，我要了解这个偷有什么，我就全部讲给他，啊，顺便给其他同学听。那因为那个东西，我相信他会碰到那样的问题，其他同学也会有同样的问题。这就是我讲的，尽管这些句型讲过，真正你自己要用的时候，你就会卡住。但是我要坦白讲，那个班长最近突然间进步的太可怕了，突然间哦，他以前都是似懂非懂，现在那个概念好清楚，那文法清清楚楚。这个就是我讲，他只要一蹦出来，我就知道他会不会，他是不是真的懂。他回答给我的答案，我一听我就知道。真的，最近那一班有几个变得很快。那个另外一个那个什么松那个文松，对文松，高文松吧，简文松，他也是突然间进步很快，突然间哦，应该开始看很多书，看很多文章。对，你开始大量读的时候，就会突然间改变，那改变很快，只有一个月两个月而已。一两个月之间就对了啊，突然开窍，对对对对，就是那个感觉，真的就突然间那个人就整个改变了，突然间以前累积的你就会感觉他卡卡的，那突然间转变跟着灯滚的那种感觉，那个你会觉得他好像完全都通了那种感觉，那很奇怪。我就他一定念很多书，看很多书，突然说一个点下去，整合起来。是啊是啊，这突然间就全通，一通就全通了，那种感觉啊，那个班长特别明显。那班长以前在那个班里面算中后段啊，突然间这样改变，哇！现在大概跳到前面，而且他又比较敢。对啊，他都会问问题，会那个什么回答。我觉得那个是对的，那个方法才是对的。你们千万不要慌。你懂怎么来的？因为我想说，你一定会继续写，会继续写之后。没有啊，这个我要擦掉了，这个只是举例而已啊，我只是举例给你们看的，知道吗？这个窗帘怎么没来的？谁？没有了，他那个疫情关系啊。对啊对啊，好像是。他疫情关系，他要先休息，休息一起吧。对啊对啊对啊，他有讲啊，他在群组有讲。没办法了，这一段时间只能，没有，我讲实在话，只能各自做好自己保护的工作了。你那个担那么多心都没用了，你因为你看不到，你怎么知道？不可能每天不出门啊！都不出门不要动，怎么可能？像我们上课怎么办？你每天接触那么多学生，吓得要死。
我倒是最近都不敢在外面吃饭，敢吗？真的不敢。你还敢吗？我这两天都很乖。我都还想要在外面吃。没有了，最近坦白讲，你还是会怕啊。一天3万是吧？台湾昨天、前天人数都已经超过日本了。啊、对。没有1万，1万已经有了，1万，昨天1万，前天2万多，我们前天3万多，昨天3万8，更多，今天应该破4万，没有，赶快赶快。其实我是希望台湾越快越好，每天1万1万增加到中旬就破10万，10万以后大概就巅峰了，10万就差不多巅峰。以台湾的人口数来讲，我。因为那个病毒在一直传播到最后它也会死掉啊，它也会死掉的，它不是永远不会永远活的，不会不会的。你看日本上个礼拜跟这个礼拜同一天的对比，就是一个礼拜就差1万多，平均就差1万多，1万多一直降嘛。所以他们日本政府已经决定要六月要解封啊，6月解封你就有机会了，可以断、可以哦。没有，日本为什么要解封？台湾不解封也不行啊，那个什么东西，那个经济会崩溃啊，已经都撑不住了、可是台湾的那个电子业啊还很强。那电子业就是反正山西这方面的那个电子业都很强，是啊，只有那个我们这种服务业，服务业很惨啊。重点是服务业是台湾最主要的经济收入啊。但是观光业最惨，观光业最惨啊，没有啊，餐饮业全死了、对，餐饮跟观光，餐饮全死了、你说那些大的那个撑得住？我不相信的，2年没有办法，很难啊。好，你现在好像这么大年纪，有做也好，没做也好。是啊，我们这种年纪不用的啦，不用担心那个了。现在是可怜的是那些年轻人。还好我是刚好年纪每个月领，好，你现在是啊，而问题是因为我们现在领那个已经够花了。讲实在话，他们已经赚不错了。那我忘了没跟你讲哦，我大陆学生有2个。就我们那一班吗？礼拜四吗？不是，礼拜对，其中有一个是礼拜四的。没有，有2个。对，听他们狗。没有，其中有一个是礼拜四，也是礼拜四的。他本来5月4号要出国，去日本，机票订好了，就5月4号要出去，然后学校也都谈好了，都已经确定了。拿到入学许可，已经要出发了。前一天，中国政府通知他，你的机票被取消，就不能去了。他欲哭无泪。2个，我认识的。有时候会有机票被取消，不是说政府规定，是他没有达到那个人数的时候，他飞是。不划算就会那个东的东会往没有他都那个是飞那个是飞那个航空公司航空公司的不是那是政府不给他们出不准他们出为什么人家签约书不会太离谱了吧为什么这就是大陆就是这样这就是中国我上次听一个台商说他们好怎么就比如说这一家确诊就把那个窗户什么全部用钉的对啊钉起来不让你门对啊这个门外面呢要钉了对啊是这样啊没有那种国家就这样啊所以有时候你说台湾人活在台湾不是台湾没一天到晚没骂政府骂什么啦不是啊怪他台湾人有些人你自己中了然后你还四处跑那个该钉起来没有，那不是地起来，是在打起来。不过我觉得大陆的那个买房的那个政策很好，就是说，你只是买房几年，我下次我年限到我要拆，
那我们现在不是，哎，你要干嘛？他妈反对声浪一堆，根本办不了事情。共产制度有共产制度的哈，民主政治有民主政治的。以前的老房子啊，对不对？啊，每个人利益不一样啊。像我们士林老街那边，你说那个房子都，我家是我初中的时候盖，但是我十几岁，已经五十几年了。可是楼上人就算你同意了，楼下人的租金那么多，他哪里愿意？是没有错，对不对？那、啊、你说土地是政府的，你只是买房子而已，然后折旧的时候你就搬家了。问题看做法吧，你就拥有空壳没有用啊。但是你有那个土地的话，你说真的，如果让外国人来买的话，土地就是外国人的，就永远不会是你台湾的。没有啊，那你搬不走啊，没关系啊，你就给你啊。啊，你认为继承继承，我一直收你税。我讲实在话，那个遗产税收个几代就没有了啦。我跟你讲，是违规政府。这种，你比如说房子太旧了，要更新，都跟对啊，你没办法处理啊。我讲实在话，都跟即使危楼也都很难呐、啊。真的很难呐、啊，你们都想得太容易了。真正淡水有一间都跟没有，淡水有一间都跟刚好在捷运站对面，现在变停车场，出捷运站就可以看到全福路那个转角，那个点非常好。那因为是围楼嘛，就是因为海沙屋嘛，结果所有人都同意了，很不容易拖了几年，好不容易大家都签名，我跟你讲。拆了以后，连盖都没办法盖，大家有意见，分配的问题，赔偿的问题，我要行楼的问题，我跟你讲，全部都问题，一个不同意就没办法盖。对啊，所以已经拖两年。你只有房屋使用权的时候，你年限到了，你就是。是啊，没有那个还是会有问题。对啦，但是问题比较大。比如说大陆的制度，有些地方他们是这样，你买的，哦，谁买的？这个人买的人挂了以后，这个就归公啊。对啊。那我问你嘛，啊，每个人死的时候不一样，有快有慢，那你怎么样去做整体的分配？还是会有问题。他只要大楼都有问题，他只要使用年限，比如我十年，我做二十年，我可以卖出去啊。是啊，就只有三十年。是啊，是啊，是啊。对。那问题，你到五十年的时候，不是每一间都刚好到五十年嘛？它不会一样，因为卖出去的时候的时间不一样嘛，时间落点不一样，那个管理上也都会有问题啊。当然那都可以解决，只是我觉得最好。有土是有财，反正就是自己的土地自己盖。不过台湾也有这种，只买房子，就是我记得有啊，那个天母那边哈，就有那种，因为我以前去看过房子，但那时候我的观念，我那时候很年轻嘛，我就想说，那边你买了房子啊，没有土地，我就我后来就没有去买。我们放心嘛，我们那个年代，对，我们会觉得说，这土地不是你的，嘿。对呀、啊，那个没有办法了。我举这个例子给各位看哦。各位看这样的句子喽，这一篇短文里面，它最好的地方就是它在句型的使用哦。那么像里面你们如果有人要考 N3，我讲实在话，你只要把这个一串葡萄这一本小说从头读到尾，把它读懂里面所有的文型的话就够了。
真的 N 三检定的题目那个句型全部在这里面，全部多到算不清楚。所以你看这里面有很多文法的概念。好，简单这个来讲，你们看这个是地点，对不对？地点的进入，所以用什么？你从外面进到里面，这个是我们讲助词六个重点，地点的助词表示地点，六个关键助词，第一个你，第二个我，第三个得，第四个嘞，第五个他，第六个 mother。那你们看这六个，我讲过卡拉玛德最简单，这个就是从哪个地点到哪个地点。好，这边 A 是表示动作的方向，往哪边去。D 是原地的动作，或者范围内的动作。这一定有动作，这个一定是强调动作。All 的话就是线性移动，第一个对比大概就是这样，这个是静止不动的。所以各位在记忆的过程里面，第一个重点是这个不动，这个线，这个面，这个往哪个方向去的，这个从哪里到哪里，这两个线是最少。这里面比较重要是这四个里面这三个比较重要，然后最重要是这两个。因为这两个还有两个对比，一个这个就是由外往内，从外面走进里面，这一种就叫你。大空间到小空间，这个相反的，由内往外。你要有这个概念，把这个概念记清楚就好。这个往外走，然后这个是终点，这个是起点。所以我们看到你上面放地点的时候，以后各位一定要记得哦，只要看到地点后面助词一出来，只要是这六个，你就套用这个规则。这个基本的判断能力，你看地点，这个是地点进入，对不对？所以进入你马上就知道从外面进到里面嘛，是不是？从外面进到里面，所以用你嘛，有没有？由外往内，进到哪里？教场就是教室，这一种教育的场所嘛，所以这个就是教室。进入教室的时候，他同时修饰这个嘛，终身怎么样？我们讲过，这个又是第二种文法的概念。日文的副词，我们讲过它的外形大概三种，一个字一个初音一个字，第二个一个字一个初音两个字，第三个一个字两个字一个字两个字，对不对？我们讲过副词的排列，后面加助词的时候多半只有两个助词，一个ni一个to嘛，就你跟头而已嘛。所以你看这边看看是不是这个的感觉，助词加上头嘛，这个两个助词的意思不一样嘛，不一样，这个对象嘛，啊，这个也是对象，这个是引用的时候比较多嘛，所以这个引用这个嘛，引用这个嘛，这个对象嘛。所以你看 Choto 那个就是一个字一个词，对对
好，这个是对象，你看这个是对象，这个是引用，对，这是引用，这是对象。那有时候这个是单向，这个是双向的感觉嘛，是不是？哦，双向是一起吗？两个一起动，对不对？尼托的应用差异是在这个地方。那另外还有一个，这个就是真实的，这个是扮演的。这样的感觉吗？这个像什么？先世多那鲁，先世尼那鲁，先世尼那鲁就是我变成老师嘛。先世多那鲁就是我假扮成老师嘛。我不是老师，但是我当老师来讲课，那样的那鲁嘛，是不是我做嘛？我做老师嘛？我将来的目标想要当老师嘛？这是我当成老师，扮演成老师，扮家家酒，我当老师，你当学生。我在戏剧里有个扮演，是的，一个是演的，不是真实的。一个是真实的，所以这种东西我宁可各位去花时间去记这个，记这个，不要去背句型，因为我不背句型，我所有字我都可以自由替换，这样了解哦。所以因为我没有教室吗？有啊，也所以这个改成教室也可以，没有问题啊，完全没有问题。好，所以这个的意思就是什么？上课要进入教室的钟声怎么样？康康的响起来，所以那个铃声语的感觉就跑出来了。康康康康康康，那个早期都嘛是校长那边共监，不是来校工的。校工都会敲钟嘛，我们那个年代早期都是敲钟的，时间一到校工要去敲钟嘛。那像小的学校才会讲说我是校长跟共监，就是这样。真的啊，员工不足的时候就是校长最闲啊，根本是校长去敲啊，这样子哦。所以你看，我宁可各位去学这样的句子，你就可以了解到这些助词的使用，会清清楚楚的告诉你。那你说，老师这边我改成 Q 西子口对，当然可以啊，是不是？要知道，像这个你也可以套用啊，那个闹钟，起床的闹钟响了起来，一样啊。你看，起きる、寝る，对不对？起床的铃声怎么样？が、カンカン、と、なりました。可以啊，我的闹钟，大叫了起来，不是一样吗？了解哦。所以这个叫什么呢？叫长呢？叫运动长叫温度久，所以就跟叫叫一样嘛。进入，还有终身，康呢？这个字很好记，等于这个字嘛，钱嘛，我康呢嘛，是不是？金属做的钟。跟钱是一样嘛，看港就是那个哦，来叫，拿拿路，
用必要变化加 must 嘛，啊，再变成过去式 man must， 哎喏，这一句只是引言而已啊，他在讲一开始该上课的这个翻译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翻译上课的铃声响了起来嘛，那样的感觉嘛，可以哦。所以你看，短短一句，两个句型，那两个句型你能够了解，其实日文表示地点的很多你就懂了。那这边要特别注意哦，这边有一个哦，这个线性移动这个 O 的问题，这个地方只有这个地方会出现那个自动词用 O， 要特别注意哦。这个地方我们讲过，日文都是 ga 加自动词，O 加他动词，只有一个地方是 O 加自动词的，所有日文里面只有这个地方会 O 加自动词，就是这里前面放地点的时候只有这边，然后像这个表示线性移动，知道哈？比如说，公園を走る，走る是自动词。但是用 O， 因为这是地点线性移动，我在公园跑步要用 O， 不能用 ga， 要特别注意。这个是这个懂了就 N3， 这就 N3 的考试题目，知道吗？这个就是这个了，这个就是这个，有没有 O 线性移动？有没有看到？然后这个像什么样的字？我随便举个例子，ちょっと，稍微等一下，一个字一个注音一个字，这个像什么？あっさり，干脆的。一个字一个注音两个字，那这个就是这个，这样聊聊以后你看到那样的句子单字的结构，就代表它一定是副词，一定可以啊。这一句这样有没有问题？所以我才跟各位讲，真正要学，其实你不用学很多，你真正了解它的句子结构的时候，它的运用已经很多了。哦，这边光是这边强调两个重点、三个重点，当然那一个重点可以包括在那个地点里面。这六个助词不管怎么样，一定要弄到很熟、很熟、很熟，因为最常见的就是这一种句型而已，知道吗？中间可以再讲一次吗？这个，这个就是日文只要自动词，自动词跟他动词是什么？就是说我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会牵涉到其他东西的话，就他动词；不会牵涉到其他东西的，就是自动词。跑步会不会牵涉到其他动西？不
不会自动。喝饮料，喝会不会牵涉到其他东西？会。喝果汁，喝汽水，喝啤酒，一定有东西让我喝。所以那个就是他动词。看，自动词还是他动词？他动词。我一定要看电视、看书、看杂志，有对象物，一定是他动词。没有，我最近在教学生这三个重点，学生都不会分，台湾的学生通通不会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自动他动啊，意志非意志啊，意志非意志，还有瞬间动词、持续动词。这个一定要懂，这个不懂你就像这个就会有问题了。只要是自动词，一定要助词要用嘎，规定的。他动词的助词一定要哦。所以喝我一定要哦，变成什么 ？use o nom。我喝啤酒 biru o nom， 我一定不会用 biru ga nom。这样知道吗？中间那个，那中间这一个是例外，就是这一个的时候是唯一例外。你看跑步是不是自动词？它没有牵涉到其他东西嘛，所以本来要用嘎嘛，但是只有在这个时候用哦，因为跑步的时候是线性移动，线性移动的时候只能用哦。瞬间动词什么跟这个有什么关系？有啊，瞬间动词加上 tail 的时候，跟自动词加 tail 就意思不一样了。所以这三个基本的重点一定要练习学会啊！你英文好不好？还可以啊。自动词就是英文的不及物动词，他动词就是英文的及物动词。想象力，天生嘛想不起来，知道吗？他动词一定要有那个。不是，最主要是什么？中文没有这种概念。我的意思，你刚刚说就是用词别人用的很重。你刚刚说喝酒用 O 是因为它是线性移动。不是他是他动词，他动词跟自动词跟这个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今天为什么讲这个，这因为牵涉到不要讲你们，我连大学生，现在大学生我问他们瞬间自动，他们也搞不清楚，自动他动也搞不清楚。所以他动词是有对象物，对不对？对，那第一个就是他动词啊，听音乐是他动词。我听音乐，我可以听广播，我可以听什么？他动词一定要有受词，对，也就是对象物嘛。对象物一定是名词嘛？对对对对，而且这个东西是可以换的。我问你，吃饭是自动词还是他动词？他动吧。他动，没有台湾的人分不清楚啊！啊，明明就是我自己在吃。我没有动，啊，为什么会他动？搞不清楚啊。要有受词啊。对，啊，问题是受词，中文里面没有受词这一种解释啊。哦，你认为像我们台上到当学家，应该都念了6年、6、7年的英文啊？卖功了啦！我讲实在话，台湾的人会学日文，80%。是英文不好，完全英文不好，其实这根本就是说不放心，然后就这样子，啊，我就是这样啊，对对对，所以后来他到日，可是念到博士的时候，问我还在用英文写，是啊，他是不可以啊，我念不下去啊，到时候会被逼啊，啊，所以我才写日文啊，那我们去日本写论文是日文啊。我们那个年代是日文的，我哥留，他是博士班，他念
硕士没有问题，念博士班啊，博士没有啊，博士论文我们在那时候东大要求你是用论文啊，不晓得，我没有没有没有，那个是专攻那个科系的，对啊，他是为是栽培，是啊，他那个前者可能教授希望他们写那样的话可以发表在世界各国的期刊啊，国际期刊的问题啊，日本很在乎这个啊。老师，你就是把这个动词跟这个他动词做一个关系，再讲一次好吧？嗯。自动他动讲一百遍我都记得，因为那个基本上学生永远弄不懂。跳舞是他动词对不对？啊？跳舞是他动词吗？跳舞自动是自动啊。为什么动吗？有音乐啊！没有啊，那你不会跟，要不是跟音乐啊？听着音乐跳舞，不是？你跳舞这个动作有没有牵涉到其他东西？没有啊，不是吗？你要看那个动作有没有牵涉到？我问你，吃你有没有东西让你吃进去？有。有嘛？喝有没有？有。写字有没有？我写小说、写作文、写周记、写什么都写信都可以嘛，对不对？所以我才跟各位讲，好，我们先把这个念念，我把它擦掉。来 ，Kyo ni hairu， Kyo ni hairu， Kane ga， Kane ga， Kane ga， Nani masita， Nani masita， 可以啊，这过去式。来 ，O Ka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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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yo ni hairu， hairu， Kane。看看好，这个知道一下。好，我把这个全部讲掉啊。这没有关系，待会我还会再讲，不用担心，这不重要。因为你们要学这个之前，必须要把这三个东西，任何一个动词一出来，它基本上一定会牵扯到这四个东西，这三个东西。台湾大概没有任何一本课本是讲这个的，没有。日文的动词一出来，在日文动词的概念有三个重点：第一个，瞬间动词、持续动词嘛；对不对？第二个就是刚刚的那个自动词他动，第三个就是意志动词对非意志动词。好，你们看嘛，我问你，瞬间动词、持续动词、自动他动、意志非意志，这里面只有这一个自动他动，字典里面可以查得到，字典一定可以查得到这个自动他动。我不懂，我查字典我就可以知道它是自动还是他动。这两个查不到，所以你一定要学会判断嘛，什么样的字叫意志动词，什么叫非意志动词。意志动词就是我人的能力可以控制的，哦，我的分法是这样哦。意志动词是人力可控制的，非意志就是非人力的行为，我没有办法去掌握的，那个就是非意志。像是哦。我问各位啊，协这个字是意志动词还是非意志动词？意志，我可不可以控制？可以嘛？花开，意志动词还是非意志动词？非意志嘛。下车，降りる，意志动词还是非意志动词？意志嘛。那个。
跑步还是有一只动词还是非一只动词？也就是说我人这个比较简单嘛，我人可以控制的行为全部都叫一只动词、哦、我人为不能控制的全部是非一只动词，这样可以了解哦，可以听懂，这比较简单、哦、然后为什么要分这个？因为日文里面非一字动词没有可能性，没有意念性，没有命令型，知道吗？也就是说牵涉到人为的能力全部不能用非自动词，这样听懂吗？我随便举个例子，开花萨库非自动词，你不能跟花讲给我开命令，不可能，知道吗？里面就花花开不行，没有这种字。意念起定变化，我想要开花可不可以？不行。可能行，我能够开花，不行，因为你没有那个能力。所以这个三股变成可能行，变成Sakeru， 这是不存在的。意念型第五变化 Sako 不存在的。命令型 Sake 不存在的。只要是命令型通通不行，知道？所以写可以，卡古就可以变成什么？卡可以，我能够写字文，对不对？卡过，我想写字文，我的念头，对不对？再来，你去给我写字，卡可以命令，变化都一样，这个有没有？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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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一样。这个可以不行，差异在哪里？非一字动词的问题，这样了解吗？比较简单，先解决，省得麻烦。待会托你带去，自动跟拉动，瞬间跟持续式。在那个三股跟卡普上面写的非一字动词。对不对？这样就清楚了。好、哦啊，等一下，等一下，这个啊，中的这个就是可能，这个是意念，想要，这个是命令。像这一种东西，在非一字动词都不能存在，因为只要牵涉到人的行为，你都没有办法。非人力可以控制的，你就没有办法用那个，对不对？所以有些人来问那个老师，你干嘛分这个？有什么用？因为你要表达的时候就有问题啦、啊。为什么我在马街会教这个？因为他们开始要练习表达嘛。你在练习表达这些东西，你不会分的时候，你就会乱用啊，知道吗？
动词跟非一致动词，只要你掌握住这个人的行为可不可以控制的，就知道了，这是最容易分辨的。哎，你那个什么，领队证据换了没？还没有。我上个礼拜也收到通知叫我去换，他好像是三个月前就通知了，我应该是八月才要换的。是下雪了怎么说？是金啊，普鲁。普鲁是，那是奥利鲁跟普鲁不一样，奥利鲁是下车。那普鲁是自动来，哎，那个什么一字来归一字，这么非一字，所以非一字它不会有这个。你不能讲说给我下雪，给我下雨，不能。一个下车，一个降雪。对，下雪也可以，是不是？普鲁跟奥利鲁要注意哦，那个两个雪。对啊，很像啊。对。没有，日文有很多字啊，都是有两个字一样读音的。这个是下雨下雪。不行啊，可以人造雨，是可以人造雨啊，但是你只是，你不是让它下雨啊，知道吗？你是透过那个什么气体打上去以后，它才下雨的。雨还是自己下，人没有办法让它下。你打上去不见得会下，是不是？即使有那个条件，打那个上去不见得会下。这个是下车，这个只用在下车。还有哎，像这个也是啊。这是举行，这是前往。还有哎，还有很多，多的，还有，这等于，不一样啊，还有很多，就很多这一种，同一个字，但是那个念法不一样，念法不一样，意思也不一样，是意思也不一样，当然了。不有两个下，没有，一个下是人走下来，一个是那个。像意志非意志了解哦，意志非意志一定要知道哦，因为关键是在后面，没有可能性意念行为、命令行为。因为日文的动词概念跟我们的动词概念不一样，中文的动词大概是全世界语言最好用，一个字打到天下。我起来像花开是自动，这是自动词。对啊，没有啊，自动词，哎，应该是这样讲，它动词基本上都是一致动词。它动
动词是全部都抑制动词，自动词有抑制动词跟非抑制动词，对不对？老师，那这两个都是抑制动词吧？哪两个？Occur。你这个不是你。不是啊，你只 onilu。onilu 对。不是你写吗 ？onilu 跟 pulu。不是啊，我现在是讲那个形。形啊 ，occur now 啊。occur now。occur now 跟 iku 啊。哎，还有下面这个，他们这两个都在那个。Kyo 跟 Toru 嘛，这两个都是那个意思动词嘛。对啊对啊，这两个都意思动词啊。Iku 没事嘛，也是啊，这个两个都意思动词。哎，所以还不一定，就是说它会有一个自动跟他动。不一定啊，自动跟他动跟意思会意思不会绝对啊。可能是非抑制跟抑制，那个还没有讲啦。先把抑制、非抑制解决掉，再解决自动、他动，再解决瞬间、持续，这个都还有得会嘞。我先把抑制动词你们会了，我才再讲下一个。要不然你们把这个全部和在一起，待会你一定天下大乱。一定要一个一个拆解啊！它不是念书吗？它不是写写什么写的？书写动作啊，不会念书。因为我们中文里面没有所谓抑制、非抑制、自动、拉动、瞬间、持续的问题嘛，所以我们对这个东西的概念很薄弱。非常薄弱，不管年轻的、老的、少的，通通弄不清楚。证照没有去换，不会。我要去换了。要多久以前要去换？我忘了。要带什么证件去讲？那一张卡。那一张卡、啊、照片。还有。现在是特殊那个要问他们，因为以前我都是要有贷款记录才去换。对啊。哎，因为这疫情没办法贷啊，所以他有变动，就是说。你可能不需要那个，就是以前我们要换的时候，你有贷款记录、行程表跟那个名单，对啊、还有那个航班这些东西。我们下礼拜去换啊！你下礼拜有时间吗？我们一起去换，对。礼拜你礼拜四。你是领队证找的这个吗？领队，我只有领队证。我不喜欢带。先告诉你。啊？我先去打电话问他要准备什么，啊、我再告诉你。礼拜四。我礼拜四早上可以，礼拜四早上好，比较方便。我们礼拜四早上去换。先问电话，我先问清楚再告诉你。因为我也太久没去换了，三年了，我也三年没换。因为我比较少。只有领队证照。我只有领队证照，我没有那个导游证。我这个是领队证照。2020年8月10日，那早就过了，早就过了。导游就是，我被抓掉、哦。导游就是，哦，导游证也过了。你怪了，你这乌白到处乱带。没有了，差不多了，到2000年到现在差不多了。2000年半的话是到2003嘛。
你有看那影片吗？哪个影片？他的影片。哦，有有有。用记的就可以了，你干嘛不用记？用记的。对啊。记的。用记的啊，不回邮件中就要记。不是。你问我有信封，万一有问题，他又推荐你再送一次，很麻烦。你到现场去，马上导游免费证是在华航楼上啊。对啊，他马上办，马上给你，你知道吗？而且有问题，你还可以跟他 argue 啊。啊，没有那边来来去去外公，你寄来寄哪里？是吗？有那么麻烦吗？没有，他们那些人很官僚。真的啊，真的很官僚。我每次去办都一肚子火，为什么？我想要跟他们吵架。不是啊，在审核你带队的那个，有人去办一张影印的啊就可以，啊我是用整本的，我是整本学校都有整本，整本的，就是整本这样去，完完整整的去，还跟他们挑东挑西。因为我没有加入那个会员，我也没加入，我也没有加入会员。对呀，我没加入。我后来，他现在那个，我一开始我就不想。是我朋友，当时我忘了。然后别人呢，随便一张影印的就可以办啊，我拿那个去还在那挑东挑西，我就很鸟。应该不会吧？会呀、啊，我第一次去。因为你自己去办。是啊。没有，我也是自己去办，你都自己去办的，大部分人没有，大部分人都喜欢自己去办的，因为办了马上可以拿走。既然继续，万一那个证件掉了，去掉了，做专门在做那个文件，所以我们不喜欢亲自去，就是收文件，逼不得已。你是在做哪方面？没有，在会计啊，但是我们哦，你是会计哦，你们会吵，但是我们就尽量不吵，不去一些。但是我们那个我们绝大多数，因为我们三年才跑一趟，第一个我们三年才跑一趟，第二个对我来讲是很方便，都在南京东路上，是啊，啊，因为他礼拜六没开呀、啊，要不然我们就约礼拜六下课再去也可以。啊，问题就是有礼拜是平日啊，他们都公家机关，那没有办法。我每次只要去公家机关办事都会。没有，我觉得现在公家机关办事很好。对，台北。嗯。新北市不会、啊、新北也不错。新北不都跟着台北市吗？没有啦，你们那个天龙国，我们那个。侯友宜不是不错吗？哎。你就新北是被他在管的、啊。一肚子火。啊，那真火。没有，我不怕。我啦。没有，不是为什么你知道吗？我举个例子。但是他给人家形象不错，很好吗？哎呀，形象没用，要做事的、啊。真正做事比较重要，对我有帮助，你就多做一点。不是，你像在淡水那边盖一个那个什么那个什么狗公园是怎样？选土地带多是不是？拿我的纳税钱去盖那个狗公园，我又没有养狗，我不是那个。我问你嘛，你盖那个公园，只有养狗的人会进去吗？我一般人我会进去里面散步吗？不会啊。但是一般公园里面，我问你狗会不会进去？会啊。那你为什么故意要盖一个狗公园？那是没有道理的，很多东西是没有道理的。你看，人可以进去一个公园，狗也可以进去。我觉得有些人宠狗宠的实在太离谱，那个自己的小孩都没那么宠。是啊，没办法，现在人太那个有病，没有空虚，太寂寞，对，空虚，没有办法。我觉得要然后把自己没有容易耶，然后把狗当自己的小孩也在养，那个都不好，那个都变态。像我现在没事干，我也忙得一塌糊涂。是啊，因为你有目标。我没有什么目标，我就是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是啊，是啊。那些人，很多人养狗，我想过，我
我很生气啊。你知道淡水野狗有多少？我们那边不是轻轨吗？轻轨上面你经常可以看到野狗在那边跑来跑去，是吧？而且野狗会追人，然后为什么不去捕？那些狗哪里来的？还不是那些爱国的人养养弃养，不是吗？那为什么那些爱国的人为什么不去讲什么那个什么什么动物保护协会那些人？我最痛恨的就是那些人，真的，我最痛恨就是那些人。你看嘛，有人虐待狗虐待猫，马上就要追杀人，追杀到底，透过网络一直攻击人家，攻击到那个学生要退学什么的，那什么道理？但是有的学生真的太过分。不是，不管怎么样，他是抛出来让大家一起，他是个人行为，他那个人没有教养，所以才。但是跟学校有什么关系？那是两码子事啊。那我问你嘛，很简单啊，狗咬死人的时候，为什么你们那些人不出来？对呀，不出来踏伐那个那一些养狗的人，是不是都点点？那是什么态度？我最痛恨就是这样，好像你很爱狗，然后人类都不能对狗怎样，啊，把人降到跟狗一样，那是什么态度？没有，我是看不起这个人。你要反对那一些人虐待动物，我赞成。对，但是人被狗咬的时候，你为什么不出来大声挞伐那些人？啊，这个好像，比如说我被狗咬了，那个主人是要负责的。是啊，你主人要负责，万一没有主人呢？再来，咬死人的时候，你们这些养狗的爱狗人士，你为什么？我所谓的爱狗人士，那些什么协会，那个什么动物保护协会那些人，你为什么不出来挞伐那些养狗的主人？你为什么没有好好把你的狗管好？不是这样吗？你要养要负责任嘛。是可恶到极点，然后盖一个公园是怎样？我就想把它炸掉。真的，我看着我就碍眼。不是，空地已经不多了，你就盖一般整个公园不是很好？在哪里？在我们那个新市镇那边。我就想把它挖掉，就把它那个铁丝网全部剪掉。不是啊，那变成那些人的专用的地方嘛。那不是图利少数的吗？你拿我的纳税钱，我不爽，知道吗？这个我擦掉啊，一字心非一字心擦掉。好，你们看，这个要记起来哦。这个可以变化，不能变化要记得，你不能乱变。来，这个念一下。来，一个一个，我可能，可能，可能，自卡自卡，卡有卡有，自己自己，自卡度。直拉骨，这个字只能用在通勤通学哦，不能混用。来，这个呼噜呼噜噜，奥利噜奥利噜，哈西噜哈西噜，沙库沙库，卡库卡库，好，这种擦掉。好，第二个，讲自动拉动。自动拉动要讲就太多了。自动拉动基本上 ，o 加他动词。拉加自动词，而 O 上面就是放的就是受词，简单来讲就是对象物。拉前面放的就是主词，就这样。好，谁做这个动作嘛？这是做什么样的动作？所以这样这是基本的，好，然后这个衍生出来，他动词加提阿鲁嘛，自动词加提鲁，表示眼前的状态，还有结果。
对不对？这两个，这个最关键是在这边。然后这两个忒伊鲁跟忒阿鲁出现的时候，这边的助词全部要改为嘎，嘎加自动词加他动词，可以哦，这个一定要懂哦。然后判别法，自动搭动的分辨方法，第一个，诗结尾的字，他动像什么？哈纳斯，对不对？只要是诗结尾的动词，全部都是他动词，这不用背的，教你怎么判断。第二个，阿段加撸的动词，这个就是自动词。上面不是写，O 加他动词，那加自动词。对。然后下面这个那是要把全上面的全部改成那。对。就是就不能用 O。对。就没有 O 了。只要是出现这个音的，就是上面受词 O 也要改成。对对对。只要是眼前的状态，一定的。像这个有没有？这是诗，这是阿段加读，对不对？好，第三个，一段加读的也是自动词，像什么？我给你，跑步也是啊，哈西路是不是？哈西路西马也是一样。好，第四个，马路对梅路的，这个一定是自动，这个一定是他动，像集合。阿兹马鲁，阿兹梅鲁，对不对？这是匹马，这是马鲁，对梅鲁，有没有看到？好，然后一段加入是不是全部的上一段动词，全部都是？如上面第二个音，所有的情况都是。第五个，例如结尾的也是自动词，像什么？那嘎的流动，对不对？最后一个，第六个 ，C。让我看，这是基本的，有没有？这六种判断方法一定要会，最基本的啊，很多哎，六个还多，动词变化要十几个，他们都列起来了，不用担心，六个很少，好不好？哎，这个。这六个记起来，你最少少背一百个单字。我问你嘛，背一百个单字比较快，还是记六个规则比较快？当然，六个规则比较快，不是吗？可以吗？这个也没有问题。判别的方法是以这个为准，然后
真正要练习分辨是哪一个字是自动，哪一个字是他动，要学会判断。好，所以刚刚我讲，我们意志非意志都知道，对不对？意志动词，我们刚刚讲过，非意志动词基本上就等于他动词嘛，对不对？非意志动词只要不是人力自动词，对不起，就刚刚你要的非意志动词全部都是自动，人力不能控制的全部自动，对不对？然后意志动词里面基本上最主要就是他动词，对不对？吃饭、睡觉、看电视、听音乐，这都是意志动词。但是它有少部分是自动词嘛？讲着，是你那个少啊，可不可以稍微再重新写一下？你说这样，意见很多。这样好，对，这样可以哦。好，这个像什么人的行为？跑步的，跑步，阿西路，走路，阿路古，爬，爬舞，这是爬哦，这是走，这是跑。哦，跳，跑步，散步，这个都是什么？自动词。少数。散步是。三波斯呢？一定要讲，它是名词加沙贝，沙贝是啊。这样有比较清楚了吧？有，只是记不起来，这样非常清楚。没有记不起来，没关系啊，慢慢记。我也没有叫你一次把它记完，一次记完太没用。年纪大要服老，我最近也都不喜欢背了，真的。这个就是自动他动的部分，要记得哦，他动一定用窝比较重要。哎，等一下，我把这个改一下，用红色的，看得更清楚。前面为什么用助词 O？ 就是一定它是有对象物，这样听懂哦？那个要练习判断，待会讲几个动词给你练习，大概就会比较知道。很难判断的，这些有些东西因为中文没有，所以我们都凭感觉用猜的。猜得很危险，最近那个什么文祥大哥不知道什么事，最近都经常请假，以前从来不请假，你不觉得？嗯，人家先请，他很少请假是吗？对啊，他很少请假，他好多课都请假，就是。我问他，他说他弟弟回来，从美国回来。哦，那我可能不要。他弟弟从美国回来，
他弟弟就住跟我同一个社区。我本来要跟他讲说，他如果有什么东西要拿给他弟弟跟我讲一下就好，拿过来我帮他带过去。对啊，那么近，就是隔壁栋而已。同一个社区，我们一个社区四栋。我们社区很大，我们社区很大。是那一天听他讲，我才知道，上个礼拜。听他讲，我才知道，啊，就那么近。他还跟我讲那个地址，我说，我那个那不就是我家？你是在那个新市镇最里面，最早盖的那个国家盖的，他盖得很好，盖的。可是你这样出门的话，你就是变成我骑摩托车到捷运站，到淡水捷运站。多久？15分钟，10到15分钟。那如果我从我家那边坐轻轨，25分钟，还更慢，更慢，而且是到红树林。然后到红树林就比较没有位置，一定没有位置，不是比较没有，一定没有。所以淡水怎么那么多人？所以脑袋瓜坏掉的人才会坐轻轨。我从来没有坐轻轨过，一次都没有。我四成的时候去坐一次，我就告诉我自己绝对不坐。那个也是新北市政府做的坏事。坐盖那一条轻轨，我不知道目的是为了什么。不是讲真的，他说什么观光鬼车？有啦，富尾樱花大道就在那个淡金淡公路。没有人会去那边，因为那边没有路可以去。什么没有路？那边没有。我常常去哎。那边没有。有啦，他那边哈、淡公路哈、下车之后哈、你往上是那个淡公路，往下是淡金。那往上的话一出来，它就一个交叉形。对，左手边歪的左手边那个就是樱户外，因为户外那个什么富尾樱花大道。我知道啊。哎，那边我都知道。然后那边往上的话就往高国华高尔夫。对啊。对，因为我常常去啊，我以前还去过5、6次。因为那边以前是我的管区，我家就住在。捷运站正对面，那就国泰人寿的那个。我随便走路的，我经常以前跑步都跑到那边去。他往那个出来往右，坐电梯往上往右出来就国泰教育。那个樱花真正最漂亮不是那一条。对啦，你可是现在新北市把它弄得蛮漂亮的，就说没有樱花也很漂亮。我常常去啊，因为我同学在那个。那个不是现在，很早就那样。没有整理过，像那个在我同学家就开那个三凤泉那个哦，三凤泉嘛，对，哦，是你朋友，哎，我报你的名字也没有打折，他们不去也没打折，你不要给我冒。三凤泉那个地方可以去的，还那边还蛮不错，以前更好，以前那里面有一家那个紫藤啊，紫藤屋，那个就坐不下去嘛，它是西餐嘛，那好久以前了，做紫藤屋。他现在搬到那个去，搬到哪里？那个他以前就跟我好像跟我同学在他们亲戚他们家，是啊，就附近而已，就斜对面。对，然后那个他们搬到那个叫什么？那个光武，不是那个什么？以前叫光武光山，不是光武光山，那个叫什么？圣约翰，搬到圣约翰斜对面。那边土地大嘛，像我喜欢吃三凤泉，我喜欢吃那青菜，他们蛮会煮。哎，那弟，我同学他弟弟，他爸爸有个观念，女孩要念高一点，才嫁得好丈夫。男孩子没念书没关系，回来种田。他们以前很辛苦是这几年整个台湾经济起来，他们才看。三凤泉那个地方是可以去的，慢慢散步就蛮舒服。我那个。我都从歪的，
右手边走，走完到他们那边吃完饭再走过，一定会大方向。坦白，我最讨厌的就是新北市政在淡水种太多樱花，我都很想把它都全部砍掉。啊，我还跟学生讲说，我们找个机会，台湾一窝蜂的，像平林也是啊。是啊，我说找个时间去灌盐酸，把每一棵树灌盐酸。像东吴那边不是，种太多了啦。满根满谷都是，它是赏花呗。那种花不适合台湾，那不是台湾的花。放哪里适合？台湾种百合啊，种野百合啊。台湾种栾树啊。那野百合应该种在比较山边。是啊，我觉得台湾那是花莲也有。对呀对呀，很多啊，以前很多啊，现在都不见呢。有啊，不是在很少很少。你知道以前多到什么程度？从宜兰，你走那个滨海公路，以前的滨海公路，整个山上全部都是哎、欸。根本没有了啦，当然现在有种了一堆。我讲真的，那一种才是真正属于台湾的原生种的东西，要保留嘛。我问你嘛，你种再多。外国人会来台湾看樱花吗？不会啊，脑袋瓜坏掉才会来看。那你这样失去的意义吗？那个樱花，韩国也很多啊，是啊，加拿大也很多啊。是啊，人家不会去看嘛，知道吗？所以我讲那个是不对的。老师，你不要那么奇怪，那满足那些没有办法出国的人在台湾看樱花吗？没有，有啦，台湾很多人还是没出国过。我是觉得那种观念不对，那个长久经营，你要去想我在台湾塑造出什么样的东西来吸引更多的观光客，吸引更多的，所以为什么我对观光局长我都有认知道吗？观光局长根本就没有在做事，他们不知道在脑袋瓜在想什么，真的、啊。我比较希望就是说，台湾建设成一个，你要观光旅游 ，OK， 你要有自己的特色，不要跟着别人跑嘛。真的啊，台湾可以有很多很多很好的东西出来。你像台湾栾树，很漂亮哎、欸，全世界有几个国家真的有台湾栾树？栾树很多。我们那个湖，成功路上那个，哎，就是太紫色花嘛，对不对？不是不是，紫色那个叶会有红色、橘色、红色、橘色、黄了、啊，黄色、对，黄色、咖啡这样。我们家最多在哪里？天母嘛，天母很多嘛。我觉得那个是对的。真的，台湾栾树你要种出属于台湾的感觉嘛，要不你就凤凰木，那个木棉都很好，我觉得那个都有特色嘛，还有那个什么，那个黄色的花，那个叫什么？黄蜂铃木？不是不是不是，另外还有一个叫什么？很外国的名字。黄色黄色。黄色那个铃木，那个也很漂亮啊，那个我也很喜欢，那个垂下来。那个紫藤，对对对对，那个就是特色嘛。台湾适合种那种东西，你就多种一点。整片。对，我的意思就是说，台湾不会像日本人这一样去经营，不会规划，所以笨嘛。那些公局长不知道在干什么，真的啊，那个没有脑筋，都是想说做表面这一样，不好了，不对。你像日本。你们有去过看过那个日本那个什么花，那个北海道那个什么？那个拉贝塔。拉贝塔，或是那个有没有？还有那个什么知音？七色知音嘛，拉贝塔。你有没有发现到他们那个拉贝塔的田也不会很大啊？是不是？台湾要弄出那样，其实都很简单。小小的。他们都小小的、啊、因为很好看，所以去的人很多嘛。你看他们那个七色的花圃，那很大吗？没有啊，大概一个操场大小而已哦、啊。
他会吸引几百万的人去参观，那 不就是台湾人这些观光局的人笨吗？台湾土地那么多，你看我们弄那个什么稻田里面做那个彩绘不是很棒吗？那为什么不多做那一种可以吸引全世界的人来看的东西？就要做嘛，才能展现出台湾的文化跟那个特色啊，要不然人家来台湾看樱花有病。其实我觉得很多东西就是像日本，你这个东西在这边买得到，到别的地方就没，是有区隔开来。是啊，哎，我们中国人不是，只要这个怎么样，就大陆全世界全台湾大陆也是这样子啊。是啊，哎，一说到哪里都卖十倍。对啊，都一样啊。对啊，那个就失去它的意义嘛。你看日本人家会做生意就这样，动不动什么都限定版，对不对？而且不是你离开这个地方就没有啊，就买不到啊，这就是对的做法。台湾不是啊，台北也可以吃到那个阿给，那个南部也可以吃阿给，是怎样？那个没有特色啊。然后你们注意看啊，台湾哪一个夜市不是一模一样？我随便去逛一个夜市，我就了了，我干嘛逛那么多夜市干什么？但是你去日本看那个 shopping center 或是那个，全部都各有不同，你逛起来就很快乐，那是不一样。因为刚讲的是阿伯乐，阿伯乐，可是好像阿伯乐是垂的，然后黄枫铃木是整片，像嘉义整片树，是啊。对啊，这两个枫林木跟阿伯乐都很漂亮。因为为什么我觉得那个是可以种？因为适合台湾的风格。那个很漂亮。因为那种东西是。把它照相带给我们看看是什么挖沟。阿伯乐，你知道？阿伯乐，其实他就，我觉得你们对植物的，我对植物一点概念都没有。我也不知道啊，我只是因为那个漂亮到吸引住我。阿伯乐，所以我都记不住了。我都记不住阿伯的这个名字，阿拉伯真的很国外的名称。对呀、啊、对呀、啊，台湾的名字我就比较容易记住。是台湾的，是啊，是适合台湾的这个地方那个成长的，很漂亮嘛，对不对？你没有看过吗？没有，奇怪，太难了，太难了，我连听都没听过。有啦，你一定是有看过，但你不知道，因为其实路边还蛮多。路边有时候季节对了就会长。可以啊，这个还没问题，自动发动。我还没盖嘛，盖了。你那个自动发动它能活热。我想想，先切起来。没有，先把它记起来，这是基本的判断啊。然后再来。自动搭动怎么样区分？要慢慢练习。这个东西不会不行，因为自动搭动牵涉到这两个剧情嘛，第一路跟第二路的问题，知道吗？这个我全部擦掉，可以哦，没问题哦。好，再来最后一个瞬间跟持续。看哦，瞬间动词跟持续动词怎么分？所谓的瞬间动词就是这个动作一做就结束了，那个叫瞬间动词。持续动词就是同样的动作重复做，那个叫持续动词。像写字，重复做同样的动作，持续动词。听音乐，重复同样的动作，持续动词。起床。一坐就结束了，睡觉一睡着就结束了，那个都是瞬间动词。这样了解哦？那最主要瞬间动词跟持续动词用在哪里？我们讲过，表示时间的时候，助词的使用。是你这个受词后跟主词刚刚那个还会用到吗？会啊，因为这个要跟这个对比。所以这个我才没查。好，第一个你，第二个好了，
第三个 Made， 第四个 Made 尼。我们讲助词的时候讲过，日文可以代表时间的只有这四个助词，而这四个助词里面，这两个表示时间段落。这个表时间点，这个表时间的限定，限定时间，所以时间点后面要加瞬间动词。这个要加持续动词，知道吗？所以我几点起床，几点睡觉，一定用你，因为它是瞬间动词。我从几点开始念书到几点，我从几点开始听音乐到几点，全部用卡拉拉。所以瞬间动词、持续动词，你不会判断，你就会乱用助词的。这样了解了哦？因为一般的课本里面他不会教你这个，所以你就随便用。好，然后瞬间动词后面再加 teru， 才表示持续的状态。有没有看到这边用 teru， 这边也是 teru， 然后加上持续动词加 teru， 表示什么？正在进行，这个才是现在进行式。所以现在进行式一定是什么动词？持续动词。所以 teru 有几个？一个、两个、三个。所以这是第一个 teru， 第二个 teru， 第三个 teru。所以你不会分辨它是自动、他动、瞬间、持续的时候，你看到 teru 就乱了，因为有三个，你一定搞不清楚，100%搞不清楚。所以我到底要怎么样判断这个是瞬间动词还是持续动词还是自动、他动的问题，全部都在这个地方表现出来。所以差异就三个 teru 最麻烦。三个 teru 表的状态不一样，这个是眼前看到的状态，比如说现在我看到门是关着的，就是眼前的状态。那这个一直都是怎么样？我一直住在淡水，淡水你瞬 teru 嘛，我一直都住在淡水，住是瞬间动词嘛，那个是特殊的，所以用 teru 嘛，表示一直的状态。那这个是 勉強している， 我正在念日文。日本語を勉強している， 勉強是持续动词，表示我正在念日文。所以它翻译完全不一样，你不掌握住这个的话，你就没有办法判断嘛。然后这两个眼前的状态 teru 跟 teru 有什么不同？TR 是有人动手过，为什么叫有人动手过？因为他动词嘛，是不是？他动词一定有人做过这样的事情才会出现，所以只要看到 TR 出现，前面的助词基本上就是要用嘎，然后一定代表有人动手过的结果。所以日剧里面的那个什么密室杀人事件全部要用 TR， 因为有人动手嘛，这样听懂哦？然后三个 TR 怎么分？看助词，只要 teru 助词是 ga 的，就是自动他动的问题；只要不是 ga 的，就是这两个。
这样够清楚了吧？也就是只要不是前面的助词，从前面的助词来判断，就跟刚刚我马上就可以知道这边是你，所以这个一定是这个，对不对？因为不是嘎嘛，了解哦。不是嘎的时候就用持续瞬间来判断嘛，那住是瞬间嘛，所以它一定是持续的状态。我一直住在淡水，我绝对不会讲我正住在淡水嘛，所以这个字是应该这样，哦，这样你就不会看错了，了解哦。判断的标准在哪里？嘎，要注意。Tayu 的判断，这个我直接写在这边。什么 Tayu 的判断？有助词是否？为嘎来分类，讲清楚吧。我待会再举例给你们看。所以嘎的时候，其实有可能它只加自动词或者加 tayu。三个 tayu 的时候。用 Tayu 来比 ，Tayu 不用比啊，因为 Tayu 一定是他懂，对不对？因为会混淆的就是 Tayu。那为什么大部分的台湾的学生会分不清楚这三个？因为分三课教嘛，所以学生多半都搞不懂。所以这二跟三就是要看上面是时间，这个要看瞬间来持续。嗯，这样子哦。但是前面一定要有时间的。不一定要，不一定要有时间，不一定要时间。谈睡眠瞬间一路有时间吗？没有。跟时间有什么关系？啊，时间捏的时候要瞬间动词啊！啊，持续动词一定要卡拉玛的呀，你不能用捏啊！我念出你不能讲，我八点开始念，八点零一秒我就结束了，不可能，对不对？那一定要卡，也就是说那样的动词你就不能用捏，你只能用卡。所以为什么你不会判断持续瞬间不行，就在这边。你不会判断，你就会乱用助词啊，不是吗？那这边就没有助词啊，没有主语。主语不一定要主语的，主语不讲也没关系的。老师，那个等下如果是结果，对，其实它也代表眼前状态。对啊。这两个都是眼前状态或结果嘛？你看门现在是关着的，是眼前的状态嘛，也是结果啊。那天涯路出现，表示那个有人关过，有人把它关起来。那天涯路的话，就他自己关了，没有人去动手。我举这个例子就懂了嘛。来，你们看这个。
来先告诉我，阿古瞬间动词还是持续动词？持续。自动还是他动？他动。意志还是非意志？意志。对不对？它不是持续动词，是他动词，是意志动词，对不对？没问题吗？看得懂吧？好，那现在这一句跟这一句有什么不同？这两句话，比如说你跟朋友约好去参加喜宴喝喜酒，哦，那你们两个约在先到处的门口碰面，你到的时候看到这样的状况，你的朋友在哪里？右边这一句，你朋友在哪里？第一句是 table 对不对？ table 应该是哪一个？一二三的哪一个？我说看到 table 要先看什么？助词。它的助词是什么？是不是？是这个吗？是不是这个？不是吗？因为它是伽马，所以 all 一定是这两个嘛，对不对？你就不能用自动搭动来判断，而要用瞬间或持续来判断嘛，对不对？那你知道它是什么？持续嘛，所以持续是不是三？所以表示什么？正在进行。所以你的朋友在干嘛？正在签到嘛。好，那这个嘛，这个是什么？那个黑鸭路嘛，对不对？黑鸭路嘛，表示眼前状态跟结果嘛，这个是不一样的，已经签完了嘛，他的签到簿上面有他的名字嘛，签有他的名字嘛，所以你看右边这一个，你朋友在哪里？签到处嘛。那左边那一句呢？他可能在附近。对，他可能在附近，或是上厕所，或已经进到里面了嘛，不是这样吗？虽然他没有写时间，对不对？但是因为这两句不一样，是不是你就会判断他人在哪里嘛？我要找人才找得到嘛，这样了解吗？所以你看这个多重要，这很难哎、啊，本来就很难，所以我写这样啊，所以我才跟你们讲说这个一定要会分嘛，你不会分就写不出这样的句子哦。真的很难吗？没有嘛，总共只有三个而已嘛，一二三而已啊。对不对？我写在旁边，你就可以全部套进来了，不是这样吗？判断规则只有在哪里？拉嘛，是不是？你为什么可以很精准抓到第三个，而且马上可以抓到？就因为用这样判断嘛，不是吗？这样不是很简单吗？所以你有没有发现到，卡古那个字持续他动重不重要？重要嘛？你看嘛。这个就是这个嘛，是不是？这个就是这个嘛，不是吗？是，要不然就加一点三，这个三，真的是。天涯路不用啦，天涯路只有一个啦，所以我用他动天涯路嘛。对不对？所以卡库我是不是可以变成什么能够写卡给我嘛，对不对？
我可以把它变成卡够嘛，对不对？我可以把它变成命令型嘛，卡给嘛，因为它是意志嘛，对不对？这个是可能嘛，这个是意念嘛，这个是命令嘛，因为意志通通有，不是吗？那这样是不是这个字怎么用怎么用怎么用我就通通会了？这才是我要你们学会的，要不然就学这六个干嘛？这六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慢慢消化，这个绝对要时间消化，这东西很重要，这样可以听懂了吧？问题你们的前提是每一个动词一出来你要会分这三个才可以啊，不会分就死掉了，知道吗？那个会很难分吗？不会吧？有一点。什么有一点？还好吧？我是蛮难的，但记起来有点困难。哎，我们下礼拜去的那个地方是？我跟你讲，你坐到小巨蛋。今天会传。小巨蛋。对，然后走三号出口那边就有上下的电扶梯。哦。然后就往那个南京东路五段方向走，然后你过了国泰世华银行，跟彰化银行，彰化银行跟国泰在是我们办公室那一栋，然后再往前，应该在180号左右，我就在你办公室那边，对，还没到光复北路，那边我大概知道，小巨蛋，你如果坐捷运是这样坐啊，在那个，我一定坐捷运真真。玉珍斋不是那个卖什么女性能源的，对，三号出口，用爬楼梯呀，这边有，就是有，对啊，对，就是上下都有电梯。三号，没有了，你就知道三号出口就。对，然后你出来就往南京东路五段走，但是呢，五段是过了光复北路才是五段，光复，但还没有到那边。还没到工。以前我最早最早最早收三线的啦，我最早最早最早公司就在光复那个加油站，你在中山站八拐的路，对啊，中山站在中山加油站。比现在近一点点，差不多了，应该差不多一个钟，没有。没有，这边差不多少，因为你要做到光复，那个小巨蛋已经超过这个位置。哎，光复没有了，车站到这里是站。你那个你从中山站到那边，中山站到台北市站再到这里，那边比较近。对，那边到南京东路这边比较近啊。近一点。我不知道你那边有什么特别的。我是做新庄线的。做新庄。新庄线 A， 新庄线的主线。喂。民权呢？民权啊，民权再转。对，民权你不是在缅甸市？你应该是在南京东路跟松江路。啊，对，在松江路那一个。环状线那一边比较少，那個、不会啦，那个有捷运，我比较少坐，没有啦，捷运基本上知道就不会迷路了，不会的，不会，放心。老师在写一个范例好不好？会啊会啊，你们要把这个先弄懂，这个弄懂再下一个，一个一个写就不会乱，不用担心。因为 Day 路跟 Day 路使用的频率很高，所以我们一定要弄懂，尤其是 Day 路，满地都是 Day 路的句型嘛。你 Day 路不会，就等于日文很多东西都会卡住了，因为它三个啦，最复杂也不过这个而已。
天乳酸是最复杂的，而且又最常见，没有办法。可是这个比乳酸还难。没有啦，哪里比乳酸还难？这个好像要想象。对啊，因为这个比较难，是难在判断嘛，它到底是持续还是瞬间，是自动还是他动，是抑制还是非抑制？因为中文我们不会这样判断的，所以是这个地方难，不是真正句型难，这句型简单。但是问题是，为什么会觉得很难？第一个要判断，第二个那个规则你没有记住。但是我觉得这个要临写会比那个动词变化还难，因为它太雷同了嘛。是啊。啊，有的人在动词变化就卡住了。对啊，动词变化是因为规则啊，动词变化是因为我把它整理成一次教完了。所以才容易学啊，要不然你个别学比这个更多，不是吗？动词变化其实是日文变化里面最难的。对，但是你因为你这个是要判断嘛，是啊，所以你的判断跟那个规则是不一样，判断比规则还难。啊，当然啦，当然啦，因为它范围大。对啊，所以我说这个比那个。你们要这样看也没办法。你要身高差。还在想着，还在挣扎当中，哪里有问题你讲，没有关系要问啊。他们都老鸟，也要你教。我虽然是老鸟，但是我很不认真，所以我以为不见得比你强。对，你看那个阿伯乐跟那个这个什么风铃木都很漂亮嘛，我觉得这个才可以弄出台湾的特色啊，我就好喜欢这一种。第一句看不我看不懂，这一句前面哪一句？这一句看不懂，不会判断，不会判断，黑乳对不对？嗯，黑乳是不是一个、两个、三个？嗯，第一个判断助词嘛。这是 O 对不对？黑乳的判断由助词 ga 来决定嘛。这个黑乳这是 ga 嘛，所以这个不是嘛，哦，因为它是 O 嘛，所以要看这个嘛，不是那个就是这两个嘛，对不对？非 ga 的嘛，这两个嘛，然后 kaku 这个字。是不是持续？它是持续动词嘛，一直写一直写嘛，所以是这个嘛，这不是持续嘛？哦，这不懂了。所以第一句一直在正在写，正在写有没有？我正在写，持续没有啊？你看这边持续加这一组是不是正在进行的？啊，所以它正在签名簿上写名字嘛。这样了解了吗？那这个比较单纯嘛 ，KR 只有一个嘛，就套进去而已嘛。它表示眼前的结果嘛，它名字写在上面，这样了解了。
不用急啊，反正那个不会，我们就教你教他会，又不是很难。这样可以看懂啊？为什么它是第三？第一个关键在助词嘛，第二个关键二选一嘛，二选一嘛，所以你必须要先判断它是什么东西，一样啊，这样了解哦。我举实际的个人的例子给你们看。那第三点是吗？限定的。哪一个？这个。没有关系啊，限定没有关系。哦，那个没有。就没有关系。这只是表时间的用法。这个两个，一个时间段落，一个那个。你不要看这六个，这六个最少，在一般的课本里面，最少十课，这里面讲的东西，牵涉到一般读本里面十课，跟你讲真的，因为 table table 就两课了，自动搭动就不知道几课，瞬间持续，这个也一课。可以哦，没有理由全部擦掉了。这边就到一个段落，举例给你们看。可以哦，我举 table 给你们去判断。这个要记起来哦，回去要把它消化。我们过去那一边会有几个人？刚开始第一周，第一周会。六。露露应该还在请假。露露他们那个也是啊，小朋友。对啊，所以他应该是请假。来，各位看这个，一样哦。你所以的，一直摸，整列して先生を待っているところに走っていきました。啊，这个是你所以的，整列して先生に。待っているところに走っていきました。ている。对不对？来，等嘛。来，告诉我。等。瞬间来持续。持续。自动还是他动？自动，意志非意志，意志，对不对？好，先看 table 嘛，这边的助词是 ga 还是 o？ 我不是 ga， 所以跟这个无关嘛。持续，
持续动词表示什么？正在进行的，所以要怎么办？赶快的到哪里经常列队的地方去嘛？做什么动作？等老师嘛，正在那边等老师，然后我怎么样去的？跑过去，不是吗？现在的问题在哪里？麻子到底是持续还是瞬间的问题？了解吗？等是瞬间还是持续的问题？是不是？等如果是持续动词，当然就是正在等老师。那在这个地方应该翻成比较什么比较好恰当？一直等老师的地方，我们经常在那个地方等老师的地方，所以你就知道从这边你就可以读到什么日本人的教育。小时候老师要进教室，学生要到走廊去列队等老师进来，他们才跟着老师的后面进来嘛。所以在这个地方应该是什么？经一直在那边等老师的地方，只要用一直的话，基本上它应该是瞬间动词。所以它跟做一样的。对，知道吗？所以我们有时候可以从这边反推回来嘛。所以这个是什么？瞬间动词的概念。这是需要练习的，知道吗？这样可以了解什么概念？这就是一说，我很快的跑到跑去哪里？一库嘛，跑去哪里？经常我们会在那边列队等待老师的地方去，因为他偷了同学的东西，然后发现。铃声响了，赶快跑去那个地方装成我没有偷，知道？这样是不是经常等的位置会比较顺？对不对？哦，你不能说正在那边等，做了没有？还没有，没有正在的感觉。你说一个中指型嘛？中指型下面是一字母，一字母，一字母是经常嘛？所以这个是很快的，还有在练。跑到，它上面是形容词吧？一说一跑到，一说一，这一说如啊动词的，啊不是中指型，T型嘛，枯矣嘛，对不对？很快的跑去，跑去哪里？经常我们列队等待老师的地方。对，所以我们刚刚就是一直摸，就是经常。经常。啊，一直其实就是何时啊？不管何时也怎么样，这不就是我们讲过？一直是不是疑问词？什么时间嘛？一直么？所以疑问词加么表示全部嘛？啊，是不是就变成经常？我再举一个例子嘛。疑问词加这个嘛，谁都会嘛。是不是全部的人都会？
尼摩茶饼，我什么都吃，一定会都变成都怎么样，知道吗？所以这个是不管什么时候，我们都会去等老师的那个地方。那当然，在这个地方，妈子就很尴尬了。先说哦，妈子，你翻成正在等待你，从某个角度来看也是对的，对不对？我们一直在等老师的地方，经常在等老师的地方。所以翻成一直的时候，就跟师母的感觉一样。我一直住在淡水，你不会讲说我正住在淡水，概念是一样的。这样子。你现在讲的就是睡妈比如是瞬间嘛？好，那它可以不可以是持续在不是在那个位置里头？不会。不会，就它一定是瞬间就对了。对，它不是瞬间就持续，不可能。一个动作有两种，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说，你可不可以举个例子，就是说，那个 Mother Ilu 是那个持续的例子？没有，没有，没有，不能，因为瞬间那个单字本身就是瞬间的，哦、你不能把它。所以那个单字就是它绝对不可能是持续、持续或者瞬间同时。不可能、啊、所以等这个字的话就是等这个就是瞬间啊，就是跟住一样，对，跟住一样，跟睡一样、啊、睡着就没有了，住也是一样，我住进去就结束了，这样子哦。因为我们任何一个动作不是瞬间就持续啊，不可能一个动作有两种啊，不可能，对不对？也就是说，所谓的瞬间，就是动作一做就结束了，告一段落了。那对中国人的思考逻辑里面有很多不明的。如果说 OK， 假如说我朋友跟我约了，他没到，我一直在那边等。那一直在那边等不是持续？加一个 just do， 怎么没有，他是瞬间嘛。The doma day lu， 哦，我不是一直在等吗？好像你这样，如果判断动词词性错，就整个错了。是啊，所以那个判断很重要啊，所以要学啊。你干嘛？The doma day lu， 对不对？马只是瞬间动词。他的第一步是不是表示持续的状态？而不就是一直在等着，持续的整个，不就是这样吗？了解哦，我知道你要讲的意思啊。都是副词，都是副词啊，一直的意思啊，一直在等。处于等着的状态嘛，持续的状态嘛，瞬间动词加 day 入不就是持续状态吗？弄 day 入，我正在喝水，对不对？我知道你的意思了。比如说睡觉是 day 入，对不对？瞬间动词。你第一路是一直在睡觉嘛，对不对？那你的意思是要想说，如果我要表达我正在睡觉，怎么样讲？是不是？不是，我正，那我正在睡觉就过去式了嘛。你如果说，哎，喂，我不知道，你在搞反正你记住。所有的关键全部在那判断，对不对？尤其用到 tail 的时候，瞬间持续就很重要了，了解吗？我再举个例子给你看，因为要找 tail 的例子太容易了。老师，像我们中文的理解，就是睡觉就是
持续嘛，对不对？没有，等待也是持续嘛，哈、啊，等待我在那一直等待一阵嘛，对不对？那这种那个，这种那个，我们认为是持续的哈、啊，它是瞬间动词的字多不多？不多，就是现在你念的就差不多是这个字，等嘛，还有睡嘛，注意嘛。那我们可以从哪里来判断？助词嘛，你睡觉，就你几你内马斯，就你几你内鲁，你不会讲就你几卡嘛内鲁嘛？你一定代表瞬间动词嘛？用这样去偶你嘛？你会讲晚上偶你说，哎，你几点睡觉？你一定讲十二点睡觉，你不会讲我从十二点开始睡觉，不会这样。因为我十二点睡。对啊，你十二点睡觉，十二点是不是你点嘛？时间点，一定时间点嘛？这样了解吗？那是可以从那个你为什么刚刚要跟你们讲你，那就补充嘛。那助词非常重要。助词很重要啊，助词绝对重要。我再举个例子给你们看，来这个。都不啊，考来第一句，考来有什么动词？瞬间持续，持续，自动他动，思考。自动，自动，意志会意志，意志，意志，A 语，助词是什么？所以用自动当动，对不对？所以这个代表什么？眼前的状态，我看到的状态，我在思考。是不是？因为你有判断标准，就很快就可以抓到那个感觉嘛。要不然你都要猜嘛。考该鲁思考啊。考字是思考的意思。对啊，对对。再随便找个例子，来，阿成，瞬间动词，持续动词，瞬间嘛，自动发动，发动，意志非意志，这边助词是什么？所以要用来瞬间持续，瞬间表示
持续的状态嘛，表示我在搭巴士的，一直在搭巴士的那个人嘛，坐着巴士的那个人，是不是？所有的东西是全部用这样去拆解，第一个可以了解的嘛，知道吗？所以不要被限制住，最主要是今天讲的那些观念，那个重点掌握住就可以了，知道吗？你随便找都很多，你就看那个文章里面有 table， 你就抓出来练习看看，怎么样翻译比较好，这比较重要。然后用这样来推论这三个结构嘛，知道吗？那个结构很难哦，需要练习。我要感觉什么是自，瞬间动词，什么是持续动词，尤其是持续瞬间，自动发动查字典就可以了。意志非意志，好判断。真正难的是瞬间持续，因为有些概念跟中文不一样，我们比较容易跑掉。这样可以了解了。那个这种例子很多了，不用担心。Taylor 的句型不用担心啊，那个文章句子里面很多，可以吗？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我就全部擦掉，把它拍下来了。哪一句？在搭巴士的人，不是左边的。我在思考的时候，可以吗？好，去把它擦掉。今天回去，拜托各位把今天讲的东西全部慢慢消化，不要急，这个绝对不要急。一定要练习，反正你现在要告诉自己，只要有动词一出来，我就要去想到这三个：瞬间动词、持续动词、自动他动、意识非意识。为什么？这个都牵涉到以后你要表达的时候使用。现在你在吸收没有影响，接下来要表达的时候，这些才会发生作用，知道吗？可以啊，这个我全部擦掉。没有这个东西，今天讲的这些东西其实很重要。它有一些，坦白讲，有一点点难，但是一点点难，好难。判断而已吧，多练习，多练习一些就好。没有要多读的，多读的，不是你要站出多读，你多读就好，可以吗？还没什么问题。